我要赐福予因；咒诅你的，我要责罚因。地上万族要因为你得到福气。亚伯兰照耶和华吩咐的话去做，罗得也甲伊去。亚伯兰出赫兰的时75岁。亚伯兰带伊的某撒来，甲伊的弟罗得，以及因伫赫兰所积聚的财物，所得到的人业，因就出去，要去迦南地。因就到迦南地。亚伯兰经过迄个地，到伫示剑的所在，到摩利的上丘。迄时，迦南族要跌大。耶和华对亚伯兰出现讲：我要将这个地方赏赐你的后裔。伊就伫遐为着伊出现的耶和华起一座坛，对遐伊山到伯特利东势的山搭布棚，西势是伯特利，东势是爱。伫遐为着耶和华起一座坛，叫耶和华的名。亚伯兰渐渐徙去南西的地。第10节，伫迄个地拄着饥荒，亚伯兰落去埃及，要伫遐暂时徛起，因为迄个地饥荒真大。要入埃及，就对伊的某撒来讲：我知你是面目好看的妇人人。埃及人看见你的时，爱讲，这个是伊的某。因要杀死我，来捞你的活地，求你就讲，你是我的小妹，互我因为你得到平安，我的性命也要对伊来得到活。以上只是要请咱游牧师来讲道，伊的题目是单独为主。请咱同心来祈祷。主赏赐阮有较无的心来找求你、认捌你，也正义到伫你恩典的内底，开阮的心窍，互阮会通明白你的教示，用信心照呢去行，成做有福气的百姓。同心祈祷，靠耶稣的圣名，阿门。弟兄姊妹，大家平安。互咱做伙伫遮来敬拜，也来三甲对上帝的话，伫遮来学习。有一个毋是信主的，这非基督徒，问一位基督徒讲：啊，你信上帝，啊，你的上帝会通互我100块啊袂？这位基督徒就甲这位朋友回答讲：上帝伊会互你，若是你有认捌伊，若是你有认捌伊，伊就会互你。毋是敢100、1000、10000，甚至100万、1000万。你若认捌这位上帝，圣经内底讲，伊是一位什么款的上帝嘛？所以敬畏耶和华上帝，无论大小，伊要安怎？要祝福，伊是祝福的源头。所以你若认捌伊、亲近伊，伊就要享受天国的财富。所以圣经路加福音第6章38节讲，要用竹叶的斗日，啊个摇摇的，啊，互伊扎，然后甲个拼出来，互你拼甲互你迄衫皮配袂了。意思就是讲，互你所领受的即个器具互你抵袂了不过，这段圣经头前有2句啦。你若去看圣经伫路加福音第6章头前38节，我读互咱听38节讲，予人就要互恁。这段的头前讲，予人就要安怎？互恁。然后就要用竹叶的斗来甲恁日毋是讲头筋减扭啦那有人遮做生理人伊会头筋减扭甲你下骹可能创一寡报纸，是读一寡啥物款的物件安尼讲是这上帝要互咱的是
互你扎，佮摇摇的，然后安怎，即个扎抹出来，甲拼出来，互你抹出来安尼吼。所以这是上帝要互伊的百姓一个福气咱透过这段圣经，互咱知影讲，你需要认捌伊，认捌这位上帝安怎拼伫你的生命内底，用教育、用责的即款的福气来进入到伫你的生命。所以咱透过读圣经，嘛要有圣神上帝的感动。所以2月牧师甲团队，阮的讲题主题叫做神人的关系，就是讲上帝甲人的关系。所以2月咱会对这方面伫来看，对无共款遮的信仰的前辈，因的生命的故事、信仰的旅程，咱做伙来看讲，因安怎捌上帝，得到上帝的祝福，得到上帝的引带，安尼对因的生命内底来看，咱是毋是会通伫遮来得到？所以2月咱会来记，就是讲神人的关系来讲一遍来，神人关系。所以创世纪，啥物叫做创世纪？创世纪伊的意思就是开始，一个起头。这本创世纪内底有真侪只的对人生存的生命奥妙一开始做起头，然后这个故事一直咧提醒咱人有侪这个需要，透过人的需要伫中间变怎满足需要。头一个认捌上帝了后，因爱有信靠，用信心去遵守了后，这个福气就安怎入来所以今仔日咱要透过亚伯拉罕亚伯拉罕伊还未改名进前叫做啥？亚伯兰亚伯兰是啥物意思？亚伯拉罕是啥物意思？念伊讲互咱知看伊安怎认捌上帝，伊安怎经历到迄个改名，然后变化，然后束缚对两个人带伊的侄仔，一直到伫伊有子孙后代，本来无毋望，所以上帝安怎互迄个无毋望，已经看作死无毋望总是会通伫遐开阔伊头前的境界。所以咱要透过学习亚伯兰，也是讲亚伯拉罕，伊单独伫遮来甲主会面单独会主的，你单独你伫遮来甲伊三甲相拄来面会，然后伫遮帮助咱来看见安怎认捌伊。伫你的生命内底，你认为这位上帝是啥物款的上帝？你若知影讲伊无所不能、无所不会，你就会亲近伊，掠条条，拢无要伫遮来放离开啦。领受伊的应允甲福气，这是伊要互咱信靠伊的人一个心意。所以今咱透过要读圣经进前，咱毋亲像一般人讲，若像咧抽签咧迄落圣经一下并落来，这段要甲我讲啥安尼有当时黑白显着迄歹的所以伫遮咱看咱照咱的圣经的进度变来读，你爱先祈祷备办你的心灵。我毋知你有发觉讲，牧师咧讲道头咧祈祷的中间，一定会用一句话伫遮来做开始求上帝来开咱的啥物心窍所以开咱的心窍，伫路加福音24章第45节咱做伙来读来，就开因的心窍，互会晓悟遐的圣经所以即个就是讲，当耶稣开这学生的心窍了后，就会通明白上帝的话，明白伊咧讲啥物款的话。所以伫遮咱看心窍有要紧无？心窍真要紧。咱看话讲看无啦，
牧师我咧看无哦，对册皮读甲切心，看袂落啊！有人看圣经一拍开就开始要爱困，要拄久啦哦。所以哦，求主来帮助咱，互咱会通知影讲吼要怎伫遮来了解伊的话吼。较要紧就是讲，主耶稣，你开我的心窍，互我会通明白你的教示吼照安尼去行，真做有福气的人。靠耶稣的名，阿门。所以你会通直直安尼祈祷吼。学生我嘛常常教因安尼，要考试进前，要读册进前，讲主耶稣求你来开我的心窍，我会通明白你的教示吼明白这所读的册的奥妙伫倒位对我来讲话，祈祷靠耶稣的名，阿门。你知影心窍若开，所有就拢通。你目睭看，然后即个耳孔听，然后伫遮咱看讲会通伫遮来领受上帝的遮个奥妙真理，伫咱的生命内底，求主来帮助咱吼，互咱会通遮天文地理，也是种遮个毋知的遮知识，拢会通伫遮来了解吼。我咧甲民族长老伫分享，伊是属伫即个开发研发的嘛吼，研发的即个部门啦。研发吼，研究发明吼发展，真需要啥物？智慧。所以心窍若开，就安怎？全部拢开。若无开，就一窍安怎？迄个一窍不通，就咧讲心窍。所以研发若清楚明白，伊通看见人还袂看见的，对无？这叫做啥？先知你先知所以先知影，上帝先甲你讲，人都毋知，先甲你讲，是毋是你通掌握到迄个机会，会当创造财富，创造这个业绩啊！所以心窍真要紧，互咱看见，人也毋知，你先知。你就会通掌握迄个机会嘛，所以第一个就是提醒咱祈祷上帝耶稣你开我的心窍，我当明白你的话。第二来恳求圣神伫遮来帮助咱，启示咱伊的真理。耶稣要离开地面上天进前，伊有应允讲圣神要甲恁三个同在，我要应允圣神诚做恁的保惠师嘛吼。来保护看顾，来督责咱，伫遮来帮助咱，互咱会通伫遮来明白上帝的教示。伫约翰福音16章13节，咱做伙来读来。到真理的神来，伊要带恁入伫一切真理，因为伊毋是凭家己，是将伊所要听见的来讲。搁要用特别来的事报恁。约翰福音16章13节甲因讲真理的神充满伫你吼，伊要带恁入，要带恁伫遮安怎看见、知影未来，甚至人毋知，你拢要伫遮知。圣神毋是帮助咱不但帮助咱愈来愈明白真理，也要正义到底。上帝迄个奥妙内底别人拢毋知神，你会通伫遮来晓悟若毋是圣神伫提醒咱、启示咱，你读无啦，你看无啦你嘛无法度认捌耶稣，真正是伫十字架顶会通拯救咱嘛。所以求主来帮助咱，互咱会通伫遮来明白伊的教示，会通照安尼去行过来，你知影讲彼得伊伫祈祷的内底。圣神就先对伊伫遮来讲圣神对伊来讲啥？来，咱做伙来读来。
使徒行传10章19到20节，伫遮讲，伊伫祈祷的时阵，伊看到一个异象，然后圣神先甲讲啥？连面有3个要来找你哦。啊，若无先甲讲，来讲，啊，恁要创啥？恁是要有啥物代志？啊，恁要叫我甲你去，是要去对？但圣神先甲讲，3个人要来找你，啊，你着起来，你着落去。所以你也看，先甲伊讲了，互伊明白，啊，免犹豫，这是上帝的心意，安尼做，啊，你对应去就对啊，啊，你若毋知时，你就讲嘿，啊，是要带我去啥物所在，啊，要做啥物款的代志？圣神先启示上帝要引带，要未来要行的路。啊，伫遮咱有看见啥物？咱有看见准备咱的心灵要来听真理是遐尔啊要紧。第一个就主耶稣，你开我的心窍，明白你的教示；第二个就求主圣神来启示我，你的真理要安怎行？你的真理要安怎伫遮来活出伫阮的生活内底吼？所以第二就是讲，咱顶回本的迄张单独绘主卡，毋知还佫有伫的无？有啦吼。业伫你的圣经，然后伫看圣经的时阵，咱要做伙今仔也要透过安尼来帮助咱伫遮来读圣经吼。真奇妙，早起有一个华语礼拜有一个姊妹来，伊家己来哦，无人带来，伊家己来，一个无队友。伊讲牧师，我今天来就是要来学怎样读圣经，安尼有奇妙无？哇，我第一遍来来。今仔就是教讲要安怎读圣经啊，所以真正有迄款的领受吼。今仔咱透过这段圣经，咱来看阿必然伊甲上帝之间迄款的关系受呼召，然后伫遮咱来看讲伊所认识的上帝，甲咱所认识的上帝是啥物款的上帝吼？头一个伊是啥物人吼？他是谁？伊是啥物上帝吼？咱今仔的讲道，毋是我要一直讲，是咱互动安尼吼。那对拄廖长老所读的圣经，也是你即马看的圣经内底吼，你感觉讲，透过伊要祝福，伊要甲阿伯兰中间有迄款的一个交代，也是讲回应中间，咱来讲吼，伊是啥物款的上帝？来，恁看到即位上帝是啥物款的上帝？来，祝福的上帝，佫有无？疼痛吼，疼痛阿伯拉罕吼，来佫有无？拯救的上帝哦，佫有无？永无改变的朋友哦，朋友，佫有无？祝福。审判，会当咒诅代表伊是啥物？有啥物？有官兵啦吼，咱毋通干那看到咒诅尔吼。为什么上帝是足无爱人咒诅的？高不是三种啦吼，恁若佫毋听吼，为什么伊讲到这个咒诅？为什么？伊讲甲阿伯兰讲啥？啥物人若甲你咒诅，我着甲安怎？表示啥？伊伫保护。所以安尼对遮来看着讲，伊是一位啥物？保护阿伯兰，也是讲伊的百姓的上帝啊。别人袂使黑白甲你磕啦。所以你敬畏上帝是有上帝甲你固守条的啦。别人袂使伊若动吼，我你的靠山。我就出手了，所以你毋免惊安尼吼。佫有无？应允应允有无？楼顶有看到？信实的上帝，立约的上帝，全能的主爱天父，无？真好。来，咱看讲伫伊的中间，咱有看过应允嘛？我要应允，我要祝福，过来咧。我互无变做有，
撒拉即个几岁伊生囝？亚伯拉罕几岁得到以撒？100岁，哪有可能？总是上帝互伊对无变做无可能变做有可能的上帝。为什么？因为伊掌管万项有啦，伊是享受生命的上帝。所以对遮毋是干安尼啊，拄仔咱所看的你会通看到啥物？你会通看到啥物？伊是怎样的上帝？有主爱，有保护，有引带嘛。来对我行，要行去对。所以上帝是亚伯拉罕的GPS 导航对无？来对我行，我带你到地就到地。伫遮我拄仔伫安静庙上先有一句入来讲伊若带你到地，你若有信心，军队到地福气就到地。拄仔雅比斯的祈祷即首歌内底讲啥？开阔我的境界啊！圣经无讲对一个所在要享受互伊呢，你着对我行，一直行，表示你行到啥物所在，我着祝福你到啥物所在。你行到东外远西外看，我就安怎要享受你到对嘛？所以伫遮咱有看见，伊是福气的源头啊，伊是生命的源头。伊认捌到这位上帝是互无变做有，本来无可能啊，无生囝，真拼啦。总是咱看讲，上帝实在是互咱安怎迄目镜人拢破去的上帝跌破眼镜就讲伫伊中间，伊做了啥物款的事？带人要正义到伫伊应允，甲伫伊的祝福，所以咱有看到子孙后代。所以你要得到子孙后代无？你要得到产业无？对上帝来恳求。上帝有的时间，总是你爱恳求啊。我知影中间有夫妇毋茫要得到产业，得到儿女，对上帝来恳求。拜五祈祷会嘛为着遮咧恳求，为着需要的人伫祝福伫祈祷，所以带咱正义到伫上帝应允甲祝福内底。上帝安怎看咱？上帝透过亚伯兰伊的生命内底，安怎提醒咱？是毋是甲伊相款？好诶，歹诶，咱做伙来看头一，你是啥物人？上帝安怎看？拄仔讲亚伯兰的意思是啥物？亚伯兰的意思叫做尊贵，还是尊荣的老爸尊贵、尊贵、尊荣的老爸。上帝甲应允了无？讲我要互你有子孙，亲像啥？天顶的、海边的。安尼当上帝应允了后，17章后壁遐开始就改做啥？亚伯拉罕。亚伯拉罕意思就是多国的老爸，多国之父，多国的老爸。上帝甲伊立约，应允伊有子孙后代，然后就设立伊做国的老爸。所以咱看讲，伊安怎看咱是一个蒙福得到福气、蒙福的子民。伊是受竞选、受呼召，要来祝福搁较侪人。所以透过安尼咧提醒你，我上帝呼召你，你是你家族第一个信主，还是头一批信主的兄弟姊妹举手一下？哇，袂少呢，正棒的你知影你是有福气的无？上帝来呼召你伫遮来出你的家族，然后要伫遮来军队上帝。你知影亚伯兰伊的故乡伫倒位无？伊的老爸家，所以对伊的家族、伊的本族伫遐来离开5年5年。甲过来第2站，伊到伫哈兰5年，
出五里，过来出合兰迦南队。所以咱的迦南教会迦南是足好的名，你知道是上帝祝福的。不过咱要安怎伫遮来固守？出五里出迦南，为什么？你去了解因的故乡，特别五里甲迄个合兰，拢咧拜啥对吧？拜月神啊！迄查考遮资料内底就讲写，即两个城市拢咧拜月神。上帝呼召阿伯兰出去。阮的故乡伫高雄县，较早高雄县内文乡中部村，遐拢无信主的啦。阮的对面就是庙啊，阮老爸佫捌做过炉主啊。阮细汉就拢伫迄个庙啊咧佚佗大，但是有机会，上帝将阮的家庭带出来，然后后来住伫凤山教会内底。我老母捌伫凤山教会管理会堂，所以我是管会堂的儿子。感谢主因为上帝因带呼召了，这是足奇妙的。所以上帝嘛呼召恁这头一代离开伫迄个原来迄个拜偶像的世界内底，要来呼召你出来，然后要成做啥物？做人的祝福，阿们嘛。甲你的边仔讲，上帝要叫你成做束缚人的管道。所以伫遮咱看讲上帝要竞选咱，总是你知影上帝安怎看咱？咱毋通干那成做是一个听道理的毋通成做顺信兄、半信嫂啊。人就咧信，我就对咧信，信一半，剩咧派伫脚趾边，安尼凊彩。有即款的信徒无？有，甲伊讲毋是咧讲你。恁安怎着行做道理行道理毋是简单听来家己骗。所以上帝爱看咱是一个行道理出来所以听道理了，就爱出去，然后行出道理。礼拜煞了，毋是安尼结束。礼拜日是一个开始，然后将所听的话伫六日的生活所以兄弟姊妹，上帝安怎看咱？然后咱倒转去了，咱伫咱的生活安怎伫遮来做反省、做学习、做行达头一个，咱来看讲伫阿伯兰伊的即个甲上帝的直接的过程的中间，还是讲伊走落去甲埃及的中间，有啥物需要避免，还是悔改的罪啊无？有无？伊个信心老爸应该拢无啥物通悔改，有无？有无？悔改啥？讲白贼啊，对无？对无？讲啥？伊差一点卖某做大舅，对无？伊甲伊太太讲你生做伤水啊，水某歹照顾。然后伊讲啥？人来问你讲，我是我的小妹讲白贼老某就某对无？伊惊啥？惊人因为讲某伤水，要甲害，要甲抢伊的某安尼所以讲白贼信心安怎软弱啦上帝就讲我甲你三同在，啥物人安怎甲你安怎我就甲安怎安尼对无？拢袂记上帝甲讲啥拢袂记所以惊然后讲白贼欺骗，毋是干那害家己，差一点嘛害别人安尼好啦，所以伫这就是讲，需要悔改无？有当时咱是毋是讲过白贼有无？有讲过白贼无？我承认啦，捌啦恁拢无对，啥物善意的谎言，白贼就白贼嘛，对无有人说哎呀，我这个好意的嘛，对无无迄个啥物善意啊，白贼就是白贼啦，好不好？所以伫遮提醒咱是就讲是，毋是就讲毋是第二，咱看讲
有啥物款的应允无？来，拄啊，上帝对亚伯兰伫遮所讲的话内底讲着啥？我要赏赐你，成做啥物？大国啦，大国吼，所以互伊有权柄、势力，甲遮个才调，搁有财宝，对无？我拄啊伫咧安静的中间嘛，搁想对迄首歌来讲，上帝是伊的牧者啦，对无？伊有咧顾养无？有咧饲养无？所以上帝真做伊的大牧者，所以引带伊伫后壁咧来顾守伊吼。第二，互伊大有啥名望啦，名声地位拢有啦，第三咧，搁有无？伊要祝福伊。过来咧，为伊祝福的，伊就要祝福啥物人啥物人甲咒诅，啥物人就该惨嘛。我爱讲吼，所以你安尼知影讲，你若互人知影讲，上帝甲你相甲同在因敢对你安怎无？若知影讲，上帝甲你讲安尼有遮应允，伊若知，伊敢甲你攻击无？伊敢对你安怎无？毋敢啦。一遍两遍伊就知影我讲吼。所以，互你看讲，真侪遮个信仰的前辈、约瑟好等遮你也看伊的头家，看到啥？哇！我看到上帝有甲你相甲同在呢。法老嘛看到约瑟讲，我有看到上帝甲你相甲同在，所以毋当提升伊，互伊做啥？宰相嘞！你要看上帝应允要互你做官无做家这就是上帝赐福，上帝应允。第三，咱来看讲，伫这中间有啥物款的态度，咱就爱持守的无？有无？上帝讲行，伊安怎讲？我考虑一下，我想一下，有无？后壁人有安尼无？行就行，咧行啥？对无？行所以顺服。所以伊伫遐顺服，你知影爱离开故乡，上帝爱伊好，离开遐个拜偶像的环境才会通成做啥物？别人的祝福。行军队信靠，你知影要离开家己的宗族，古早要离乡背井，要离开家己的熟悉的所在，迄个安全的舒适圈，就像迄个真爽快、真安定的迄款的环境，迄是真大的挑战呢。牧师要搬来遮嘛是有挑战无？到当厝到阁搬袂了。爱信靠无？你出去毋知有强盗无？毋知有遮个无好的环境，我要哪伫遮来生活？我伫遮好好，要伫遮来到伫一个新的所在，拢需要有信心伫遮来活靠古早是无好生存啦，所以上帝讲：你对我行，我要祝福你。是有啥物款的命令爱遵守无？离开故乡，往我所指示你的所在去，这就是命令。然后第二个讲，我要叫你，互人得到福气，所以你就爱成做互人得到福气的一个管道。这是上帝的命令。上帝嘛命令咱啥？你就爱安怎去，互万百姓安怎成做我的学生。这就是上帝对咱的一个命令呢。在提醒咱，你若做基督徒就爱安尼呢。爱出去，毋是叫人来，你来，毋是安尼啦，是你爱去，然后到伫你的社区，到伫你的亲戚朋友的所在。兄弟姊妹，这个就是咧提醒咱，你既然成做一个信徒，成做上帝所呼召的，你就爱安尼行来。最后一个，有啥物款的模样会通伫遮来学习无？效法无？有无？对伊的信靠啦，咱讲上帝对伊讲，伊就行好。上帝甲伊讲，好无简单，100岁得到这个汤生丸，这个宝贝囝，
啊，你甲献互我，好毋好？好吗？上长老好吗？你要献多一个？只有几下会当献一个，不要紧吼。但是阿伯拉罕一个拿定啦，无对上帝有这个拒绝，好，上帝知影伊的心意，所以兄弟姊妹，这个信仰的模范会通值得咱伫这个学习。最后咱要怎来回应吼？咱听听，迄毋是阿伯兰的代志呐，对啊，献伊的啊，对无？上帝也无甲我讲叫我着献啊，对无？我讲上帝嘛透过安尼对咱讲话啦，吼。所以咱读了的时阵，咱着爱感谢讲上帝，你有丰富的赏赐甲应允，阮嘛袂，阮要感谢，阮要伫遮用遮个来宣告，用雅比书的祈祷来宣告。愿你甲我三合伫地，开阔我的境界。愿手常常保守我，互我安尼伫遮来领受。所以你看圣经了，遮拢会通成做你的感谢，你的祈祷啊！第二个就想实个啦，阿伯兰犯的我嘛有犯着啦，求你来赦免啊！小可讲一个善意的谎言啊，莫阁讲善意啊，白贼啦求你来赦免互我无故意伫遮来犯罪，求你来赦免我第三，求毋是干那为着家己求，咱古早其实民间宗教信仰一个真为着家己的，就是求你赏赐我，赐阮兜，赐阮的家族拢我，所以拄仔圣经讲，互人的就要互你。要摇、要字、要杂来拼互你，所以咱为别人的需要伫遮恳求，真好。咱就透过小组的生活知影别人的需要，连面仔为着咱中间咱感奉姊妹伫月初互主来敬调倒转去我伫病院，我讲咱的感奉姊妹佫足知影的牧师拄仔倒转来无偌久电话就来伊知影我休假倒转来我讲看伊真平安，真有福气台湾会99岁，感谢主所以咱念伊伫祈祷内底，咱会为着即个家族来恳求、来祈祷，求上帝来安慰。所以为着你，为着别人的需要，伫遮来恳求祈祷求上帝来回应，亲像伊安怎祝福阿伯兰耶稣伫咱中间三角来祈祷。亲爱的主，阮感谢你，因为你的话带有应允，带有快乐，带有祝福，带有医治，带有平安，带有因着足济丰丰富富的恩典拢伫内底，帮助阮会通伫遮用心来看。用信心来领受，互阿伯拉罕的应允祝福，求你嘛赏赐互阮的兄弟姊妹，祈祷恳求靠耶稣的圣名。